第5局10比4那个球，王楚钦发完，对方拧到我正手那球，我是打到王楚钦身上，但我估计一般人没看出来。看转播好像没有。对，但其实是那个球，它是我拉手的时候，如果我说完这个，估计回头慢慢看的时候，那个网友不会，那个粉丝不会说我吧？打到他家哥哥了，打到他家哥哥了。对，惯性你也不知道怎么去宣泄那种情绪。所以后来人家说，哦，那一下幸亏没打到王楚钦，要不然那下打到王楚钦，王楚钦接下来比赛不好打了都。采访结束也好，他们两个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龙队刚才说太棒，我们就这么想的，加1。那倒没有，因为他们知道他们未来也躲不过去吧。其实他们2个人表达能力比我强多了，但只是在你说话的时候，就是他俩也犯懒嘛，在这方面犯懒，平时训练挺勤奋，这方面犯懒。齐志简教练说的是，你们大家怎么会觉得龙队乖呢？龙队才会乖呢？就是我不知道大家为什么认为马龙特别乖，是从面相上看吗？所以龙队对自己性格的评价是，表面就是很平和，可能内心也会有这种叛逆吧。那你觉得自己做过最疯狂的事情会是什么？5岁开始练球，15岁进国家队，那也不能播呀。当时是那个于鑫，还有现在我的主管教练崔庆磊，他们都去跑步了。然后当时就有个大队员调侃你也去跑步，我说我不想去。他说那你也得去。那天就杠起来，就我跟那个队员杠，不是跟大队员。对，我就说那我就不去了。最后我就真没去，因为第2天好像要打队内比赛选拔赛，我就真没去。然后晚上我们一般比赛之前，可能每个组都会开会，为大家为接下来比赛做准备。我一进去像个混，太像秦志姐知道说出来的话。在场的时候有看到那个观众来的很大的横幅吗？马龙不止巴黎。生活上肯定不止巴黎。要不然咱剑指洛杉矶。可以。洛杉矶可以去，但肯定不会以运动员身份去了。搜索的最高的词条就是剑指洛杉矶，40岁正是要闯的年纪。所以我当时你只有2条路选择，一种是通过不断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强，另外一种是退役。你只有这2条路，你没有，其实你知道你在竞技体育里不进则退，你没有办法去待在那个地方，你待在那个地方其实就是跟退役差不多，所以你只能去重新再静下心来，然后重新去总结，重新去不断的寻找这种让自己变强的方法，然后不断的努力，才有可能打败昨天的自己吧。聊出很多的奥运的故事。没错。那同样的，大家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呢，我们的左上角是有福袋的一个福利，所以大家可以点击我们的左上角参与到福袋的一个互动。弹幕互动就可以参与，而且可以获得的是我们龙队的亲笔签名照片本人也很想要呢。大家可以多多的互动一下。那这一次呢，其实也是龙队的第4次的奥运征程了，而且呢，也是我们的乒坛历史上拥有奥运金牌最多的运动员，同样的也是中国奥运史上拥有金牌最多的运动员之一。而在刚刚结束的比赛当中呢，其实也是拿到了中国奥运史上拥有最多的运动员的第6块奥运金牌，6金王。其实在我们今天这一期节目之前，我们这个节目的第1期在北京的这个演播室，我们邀请到的是吴敏霞和邹凯。在北京那一期的时候，他们2位其实早早的就为您写下了奥运冠军的祝福，而我们现在已经漂洋过海，把这2个祝福都带到了现场，所以现场呢也想亲手送给龙队，先一个一个打开吧，我们来看看。那还好这次赢了没白带。这样没赢带过来就没用了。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把扇子里写的是什么。乒乒乓乓天下无双，这个是谁写的？这不，这个可以展示一下，因为这个从来没有人看过，第1期的时候他们也保密了。你猜这是谁写的？邹凯和吴敏霞2位老师都有写，你觉得这是谁的字儿？我能再看一下那个，然后我再可以点评一下，没有问题。那这个是乒乒乓乓天下无双，我们来看看下一把是什么。我来帮您先拿着。那我估计那个是吴敏霞的字儿啊？是吗？那你可以展示一下，看看这个是什么。你说这个是谁的？龙队威武。这个是邹凯的。邹凯的，是不是？啊，是这么是吗？猜的对不对？猜
猜的正好反了。真的吗？对，吴米霞的字这么狂野吗？这个是吴米霞写的《龙队威武》，也是一个祝福。同样的，这个乒乒乓乓天下无双呢，也是邹凯给您的祝福。而且邹凯在第1期的时候，他写完这个虽然是保密的情，但是他说，如果龙队能够成为6金王，他要复出。邹凯是不是想追一下6金？洛杉矶在等他，洛杉矶在等他啊，等你了，凯哥。好，那我们也是再次感谢2位对于龙队的一个祝福，感谢。那之后呢，也会交给龙队来进行保管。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到我们的第1个真相瞬间，因为每一次我们的节目当中呢，都会有非常多我们嘉宾的瞬间。接下来我们看看今天的第1个瞬间会是什么呢？是一张照片是吗？哦，这个有很多网友说可以作为龙队的人生照片，因为这个也是龙队第1次作为这个奥运会的开幕式的旗手出现。第1次就够了，有这1次就够了，不用第几次了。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当天的那个经历吧，因为其实你们的船驶过那个塞纳河的时候已经是暴雨了，对不对？对，觉得首先作为中国代表团旗手，还是非常开心，也觉得非常自豪的一件事吧。尽管在这个宣布之前，网上有很多这个传闻，但其实自己也不确定会不会能够真正的成为这个旗手。然后，也是代表团在前2天才正式通知这个你成为旗手，所以那一刻算是心里踏实，知道要做这件事吧。然后也知道这次是第1次在这个塞纳河上游船这个方式去开幕式，然后也想，其实那天也有点紧张。因为当时虽然坐着船，但其实是我们刚一入场的时候就开始下雨，而且慢慢雨越来越大，还要你摇这个旗，又怕旗掉了。你在体育场里掉你还好，在船上掉，旗掉水里怎么办？赶紧旁边找找有没有游泳队的。对，所以就感觉还是会有一些紧张嘛，而且万众瞩目，所以但还是能够顺利完成这样一个任务，然后我觉得还是非常开心，也非常骄傲的。我觉得这也是大家或者中国代表团对于我的认可，也是对于乒乓球队的一种认可，是非常荣耀的时刻。而且其实那一天因为下着大雨，很多的观众在塞纳河畔在看你们的这个入场也好，你们的整个驶过的感受，我相信你应该也看到塞纳河畔有非常多的观众，当时你们那种感受是怎样的？对，我们游河的时候，就两边包括桥上就有很多这个观众去跟我们打招呼，也有很多中国人能听见他们的呐喊是吗？有很多这种中国观众去现场去给我们加油也好，打气儿也好，或者是跟我们交流，我觉得那种感觉确实非常舒服，或者是非常享受的一件事。就觉得也有很多外国人也会去跟不同的国家大家都打招呼。我觉得奥运会不光是一个竞技舞台，也是一个大家交流的一个平台吧。而且我们其实看到很多社交媒体上有很多年轻的运动员都在村里遇到龙队之后打卡合影，包括有中国的也好，外国的也好，龙队成景点了是吗？每一次都是。所以想问问龙队，你觉得印象最深的会是哪一位？或者说每一次这样跟大家一块打卡合影的时候，你会是什么样的感受？那首先还是非常开心能够被大家所喜欢或者是所认识吧。因为有的是中国代表团的这个运动员，其实有的时候虽然大家都在国内训练，但并不一定都在一个基地训练，所以大家彼此虽然知道，但并不一定了解。所以来到有奥运会这样一个奥运村这样一个综合性运动会，让大家更多的彼此了解。可能大家通过照相以后，问你是什么项目的，你哪天比赛，其实就有更多的这种沟通的这样一个机会。当然，有的时候能够被外国运动员能够认识，我觉得也没想到乒乓球不光在中国这么多人去喜欢，没想到在欧洲甚至在非洲有一些国家也被这么认可，我觉得这是非常更值得骄傲的事儿吧。你有印象深刻的，比如说哪位找你拍照，那天那个场景印象最深吗？那天是有一天坐完班车回来，是我、王楚钦还有肖二导，我们在那个好像还有樊振东一起在等那个村里，因为村挺大，有时候坐那个小巴士、电瓶车回我们那个房间的时候，就有4个骑自行车的，
就是在村里他们有那个就像共享单车一样，嗯嗯可以骑车逛，然后骑过来突然把车一扔，然后就过来照相，是乌克兰的那个摔跤队的，他也是之前的奥运冠军，但其实我们之前也不认识。摔跤队的冲过来还是挺吓人的啊，对，这哥们儿过来，这哥们儿一过来，你真害怕，又高又壮，这哥们儿要干嘛？然后过来说，哦，我特别喜欢打乒乓球，然后我认识你们，我知道你们那个马上要比赛，所以那个我想跟你们照个相。然后旁边的人说他也是之前的奥运冠军，然后说这次他也非常有机会啊。我说那很好，大家一起照个相嘛。你看现在龙队是非常习惯于成这个被拍照的这个景点了。这次是你的第4届奥运会，但是其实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时候，你也进过奥运村。除了约这个奥恰打台球之外，你当时有去非常主动的，像现在这些年轻运动员一样去找谁合过影吗？没有，我主要有点不太好意思，因为其实当时去奥运村只有1天是这种类似观光一样那种 day pass 那个卡才可以进去。当时我跟秦老师2个人进去奥运村里，尝尝那个食堂的饭，然后转了一圈，感受一下奥运村的这种氛围，为接下来做准备。但更多的当时是在球馆里陪着当时奥运会这个运动员去比赛，然后在现场去，无论是加油也好，学习也好，我觉得那个感受氛围还是对于接下来奥运之旅也好，职业生涯也好，还是挺有帮助的。一晃16年过去了。是的，而且在这一大段的时间当中，一直都在村里，比如说有很多的国外的选手合影。我其实比较好奇的一个问题是，这一些外国选手叫您会叫什么呢？就是在远远会喊您的，也没有，就马龙吧。马龙，那发音标准吗？大差不差就行了。大概一听这个音差不多，应该是在叫我回头好的来合影。他也不会离那么远叫，他都是过来打招呼那种。他都是直接扔自行车那种。还是非常的有意思的一件事情。同时，我觉得在奥运村当中跟各国的选手一同见面，也是我们促进更多的国际的交流。那我们接下来看看下一个瞬间。今天的这一场比赛，其实昨天想问问龙队，昨天打完之后有觉得这个决赛会稍微的有一些艰难吗？艰难肯定是艰难，但是还是算是总比分上3-0还是其实算是轻松的了。但是每一场其实都是打到决胜局，其实过程上并不简单。如果光看比分3-0，好像看似很简单，所以也不算简单吧。赛后的这个庆祝动作啊，有很多的球迷说龙队是在转圈圈。这个我想问一下，就是龙队在当时那个转一圈的时候，感受和当时那一刹那的心情。因为当时打到决胜局嘛，而且比分你又是从10-4开始追到10-7，已经非常紧张了的时刻，然后自己看到最后自己正手拉一个球以后，对方够不着了。你知道要赢那一刹那的时候，身体好像把所有这种能量想要去释放、想要去使劲的时候，只能顺势再转一圈了。然后后来新的转了一圈。对，因为当时你也惯性，你也不知道怎么去宣泄那种情绪。所以后来人家说，那一下幸亏没打到王主席，要不然那下打到王主席接下来比赛不好打了都。但是那个网友也说，就是你现在躲这个左撇子是非常的熟练啊。是吗？因为平时有时候训练的时候，经常会大家不光我躲，可能左手也在躲我的球，所以这个可能大家对我的关注点比较多吧，所以有的时候老看到我是被球打到的那一个。那我们其实今天就有这样的一段视频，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其实平时在训练当中有没有，就是这个算不算一种技术，需要跟队友更好的一个配合？有的时候会有，但其实有的时候也是下意识，因为乒乓球这个双打比赛可能跟网球或者羽毛球不一样，是一人必须打一板，所以你要打完以后要快速的给对手或者不是给队友去把空间给腾开，你不能挡着人家。所以说就是但有的球速很快，或者是人家打的那个位置让你更不好移动，所以你
只能下意识有的时候会蹲下，或者是有的时候确实没法躲开了，因为你有的时候你怕从他眼前过的时候挡住他的视线，所以这个也是乒乓球双打难的点，就需要每人打一下，然后快速怎么能够移动的。你有被拍子抡过吗？那应该还没，但昨天其实第5局10比4那个球，王楚钦发完，对方拧到我正手那球，我是打到王楚钦身上，但我估计一般人没看出来。看转播好像没有。对，但其实是那个球，它是我拉手的时候，如果我说完这个，估计回头慢慢看的时候，可以看到，可能我其实是打到王楚钦身上了。看完咱们今天这个节目，现在在直播的，可能立马切出去看一下昨天的回放，对，一帧一帧看一下说这个距离到底是多少。那想大头，那个网友不会，那个粉丝不会说我吧？打到他家哥哥了。那我觉得应该不会啊，因为确实是在比赛当中，这场激烈没有办法，无意的，很激动，而且最终我们也是拿到了我们想要的这一个金牌，也是非常棒的。那接下来呢，想问问，因为其实我觉得龙队无论是在采访当中也好，还是在我们平时的相处当中，会觉得龙队性格其实是很稳的，而且教练其实有说过，龙队是很乖的那一种性格。所以龙队，你觉得自己的性格在队里是处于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应该是秦指导秦志简教练说的是，你们大家怎么会觉得龙队乖呢？龙队怎么会乖呢？所以龙队对自己性格的评价是，表面就是很平和，可能内心也会有这种叛逆吧。叛逆体现在什么地方？怎么还咳嗽一声？怎么还咳嗽一声来？就是你说了，我可能表面听，但我不那么做，可能会这样吧。但我不会去表面反驳你吧。这其实是内心里边有股劲儿，冷暴力那种。这可是你自己说的啊。好，那想问问龙队，比如说你说自己可能只是内心当中更多的，比如说是不太一样，那你觉得自己做过最疯狂的事情会是什么呢？最疯狂的一件事。没事，慢慢想，这个问题我们感兴趣。从小到大，5岁开始练球，15岁进国家队。那也不能播呀。那导演，我们这个mute掉声音，我们来听一下。我跟雨妮姐听过很多的这种不能播的故事，咱就找一个尺度，就刚好卡在能播那个线。那我估计就。都去了，当时是那个许昕，还有现在我的主管教练崔庆磊，他们都去跑步了。然后当时就有个大队员调侃你也去跑步，我说我不想去，他说那你也得去。那天就杠起来，就我跟那个队员杠，不是跟大队员对，我就说那我就不去了。最后我就真没去，因为第2天好像要打队内比赛选拔赛，我就真没去。然后晚上我们一般比赛之前，可能每个组都会开会，为大家为接下来比赛做准备。我一进去这样说滚。太像秦志姐知道说出来的话。对，就那天跑步，然后我就没去。他可能也诧异，要不你小孩儿，你居然敢不去？对，真不去，你说不去，我以为你只是说个气话而已。难怪。然后我一进房间滚，然后我就默默的走了。难怪秦指导说那个龙队乖，对，因为你知道，在运动队里面，其实很少有说小队员敢跟大队员杠的，对。那主要还违背教练的意愿。对啊，对啊。你知道刚才你在说的时候，我们导演真的把声音 mute 掉了，所以大家不见得能够听到龙队在说完整对完整的这个故事。滚。然后发生什么事情不知道，但是我们知道，很多弹幕都在问号，说这节目组真的很会玩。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下一个瞬间会是什么呢？我看龙队笑得很开心。龙队平时有看自己跟他们2个人的采访的回放吗？有刷到这种视频吗？没有，平时都不太看回放。对，因为像比赛阶段，我不太看自己的东西，看自己的东西感觉很尴尬了。
你没有想到，就是自己在接受采访的时候，他们两个人是这样的吧？很轻松的表现。对，这是不是每次采访只要有你在，他们都会非常的轻松和放心？不过在接下来以后，这种机会就不多了，要靠他们自己了。那每一次像采访也好，或者是采访结束也好，他们两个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龙队刚才说的太棒了，我们就这么想的，加一。那倒没有，因为他们知道他们未来也躲不过去吧。在默默的在身后学习呢，就看看龙队是怎么回答。其实他们两个人表达能力比我强多了。但只是在你说话的时候，他们更愿意做一个，就是他俩也犯懒嘛，在这方面犯懒，平时训练挺勤快，这方面犯懒。因为有大哥在前面挡着。龙队，你是哪一年开始觉得说啊，我得站在前边了？那可能，从许昕走以后吧，因为许昕之前也挺爱发言的，我们有这样的场合的时候，一般交给许昕去发言，因为他说话，表达又好，然后还挺逗，然后又爱说，所以说这个场合很多时候交给他，他不在了就交给我了。这国乒队的传承，那个时候你们两个人，比如说跟许昕一块儿接受采访的时候，你在身边听，你会比较学习到多的是什么呢？那我也一般都是整理一下头发。对，樊振东或者是王楚钦的这个表现，哇，感觉你说的真好，真逗，说的，再多说点儿。潜移默化之间就学会了，慢慢的也成长为了这个队内的大哥，也成为了队长。那能不能跟大家分享一下，在生活当中他们两个人是什么样的一种状态？你们相处的模式又是怎样的？生活当中，我觉得樊振东是一个非常踏实的这个运动员嘛。然后，无论是平时训练也好，还是生活当中，他都有他自己的这种节奏，然后都很稳健那种感觉，就跟他打球一样，就是人的这种很平静，起伏不大。但他最近这种无论听歌还是喜欢皇马，都感觉很入迷一样。王楚钦呢，我觉得就是像大男孩一样，可能就这种对什么新鲜事儿都非常感兴趣，然后也喜欢这种叫上大家一起，无论是一起聊天也好，吃饭也好，或者是出去，包括他也喜欢打台球，有的时候这种感觉就是非常阳光的一个性格吧。龙队，他会叫上你跟你一起吃饭打台球吗？因为这次有的时候我们封闭训练那个地方会有，因为有的时候不让出去，所以就会因为有一个球台放在那儿，就供大家平时休闲娱乐的时候就会。我打不过他，所以不喜欢被他虐。打不过我不加入了，你自己玩吧。对，但也玩，但也交流。所以我后来打的时候，他都让我2个球打，让你2个球，然后你们2个还让我后2，主要是后2，对，前2就打不过，让我后2。那你们这样让你2个后2的情况下，我俩差不多 ，OK， 就差不多了。那还是高情商的娱乐方式了，非常的开心。我觉得整个队伍太谦虚了，那真的让我后2，我俩差不多。整个氛围非常的好，就是觉得整个队伍当中，无论说是在生活里还是赛场上，可能都会有非常多的人以你为一个偶像和目标，甚至可能会有很多的这种视频当中有看到，就是后辈，比如说有跑腿啊、拿水啊这一些视频。就平时你们这样的一个相处，或者说是你们之间的这些故事又是怎样的呢？其实这就是一个传承嘛，因为在比赛的赛场上的时候，或者我们准备大赛的时候，可能会以某几个主力运动员为主，因为他们要肩负着比赛任务，可能大家所有的目标是一致的，都是为国而战，为了中国队拿到这个金牌，大家都会不遗余力的为这几个比赛的运动员去提供最好的这种保障也好，给予他们最大支持也好。但其实，在没有大赛的时候，大家训练其实是一起练的，很多时候也是大队员会帮助小队员去进步也好，让他们能够少走弯路也好，会给予他们很好的这种提示。所以这是一个传帮带的这样一个过程吧。我们小时候也会，比如说会帮大队员去拿水也好，捡球也好，我觉得这是可能他在某种方面会去教你很多打球的方面的，包括做人的那种道理，会给予你帮助。其实你捡球也好，其实有很多事情你也是在学习。这个
可能就是国乒这个集体里面的一种氛围，就包括我们看到在王楚钦打球的时候，你和王浩指导，然后你在旁边真的是着急啊、操心啊，就那种很自然的一种表达。对，因为团体赛跟单打不一样，因为场下可以坐3个人，甚至世锦赛团体可以坐5个人，大家的目标都是一致，都是为了中国队拿下冠军。当然在比赛场上的时候，我坐在场下看，有的时候会看得更清楚一点，因为你在场上的时候。你会对当局者迷，你场外面人旁观者清的时候，你会有些东西能够看得更大局观一点。所以在场下，他每局打完以后，我觉得有些地方可以能够帮助的会给予他一点提示。其实我如果在场上比赛的时候，他们也会很多时候给我提示的。这个就是大家都是最优秀的运动员，很多点，包括可能左手右手，或者是打法风格不同，可能关注的点有的时候也不同，所以说可以给你更全方位的这样支持吧。其实说到这个，我们就有一段视频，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就是男团的比赛当中的一段视频，当时你们在说什么？就是在比赛当中，根据场上这种局势变化，有的时候可以希望王楚钦可能做一点微调吧，或者1、2个球，你让他可能就会对于整个局势会不会有一些帮助？我觉得我仅供一些建议，但参不参考还是靠他自己，因为他也有他自己的这种打法风格，或者是他的那种主体的意识吧。所以我最终等一会儿过来的时候，王楚钦过来的时候，你问他听没听我的。一会儿来问问看看，这个在男团的比赛当中，他有没有听到你们这一个指导当中吸取到其中的精华？其实就像刚刚龙队说到的，当局者是比较没有办法在很多的细节当中抠出来，但你们在场边就看得非常的清楚，尤其是有一些发球的瞬间啊，或者是他们这些球的不同的地方，你们都可以发现出来。所以说，在你的比赛当中，就是场边其他的人，比如说的一些跟你的沟通也好，你觉得哪一次是让你觉得他的这一点说到之后，你立马顿悟了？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瞬间？那很多次比赛逆转的比赛，我觉得都是通过除了自己以外，还有很多场外教练给予你的这种帮助和指导吧。很多次比赛，无论是如果最大的几次比赛，可能里约奥运会的时候，当时0比2落后跟郑智的时候，刘主席当时拉着我说：“哎，我们换个短袖吧，出去。”然后当时那一路走的感觉非常漫长，然后主席就说：“你从这儿出去，你就当输了一次，重新进来，再来一次，就是你必须只能放开打，你只能当死了一次，再给你机会活，你只能是这样的方式或者想法，你才有机会重新。”扭转比赛，所以当时这也是一个非常重要一点。还有一次，当时就是2020年在世界杯，当时在中国威海打的时候，我跟张本智和当时1比3落后，然后第5局也是5比4，当时叫暂停。然后秦指导当时说你这种可能现在打不通，你需要在发球上做一些改变。当时就改了高抛发球，我觉得这是自己记住的比较深刻的。而且这个可能也是教练的这个智慧啊，跟正在收看直播的朋友们也分享一下。我们在直播的过程当中呢，大家一直听得到这个直升机的这个声音啊，这是巴黎群众在围观龙队啊。没有，因为今天应该是因为马拉松的这个赛程，所以呢这个安全巡视，所以一直有这个直升机的这个声音。没错，但是我相信这个可能在直升机上看到咱们龙队在这儿，直接拿出望远镜来看看龙队在说什么。打开我们的抖音说龙队在直播呢，我们来聊一聊，看看龙队说什么。下次来有个合影说又来了，我看过你直播。是的，但是我们在这样的一个露台呢，跟龙队可能多聊聊他们之间的故事。其实我觉得对于龙队来说，在队伍当中，之前您的这个演讲也说了，自己会非常喜欢龙队的这样一个称呼，因为这也是你的一种职责所在，同时也要肩负起队伍当中的很多的责任，而你身边也有很多的后辈，所以您作为前辈来说，对于后辈或者说是对于他们的未来，你会有怎样的一个希望也好，或者是有没有寄语也好？我相信中国乒乓球队这么几十年一直以来长盛不衰，就是因为有这样很好的传统，有这样传帮带，不论你是哪一代运动员嘛，都会得到前辈们的
非常深刻的这种应该叫什么传递经验的传递，我觉得。所以让很多年轻运动员，甚至我们小时候也会得到马琳、王励勤、王浩他们这种传递，让我们少走很多弯路，给了我们很多无论是取得比赛的这种经验也好，还是失败的教训，让我们知道了很多。所以当我们成为大队员的时候，我们也会给予年轻运动员很多的这样，无论是我们比赛的经历也好，还是一些技战术的研究也好，也会给予他们很多的帮助。我期望未来就他们能够把这样的一种文化传递下去。我也相信能够保持长盛不衰，一定是一代更比一代强。所以说，寄予他们更多的希望。当你还是小队员的时候，你有没有印象？就是比如说哪一位大队员或者哪一位教练给你说的话，给小小的你有一个那种醍醐灌顶的感觉？醍醐灌顶。那我觉得刘主席肯定是最多，因为他是教练，他可能说的可能更大局观一点，可能从马琳、王励勤、王浩身上，因为当时我跟这3个人都住过一个房间，可能而且都是在世锦赛大赛的时候住过一个房间，可能感受3个人每个人性格或者是对于比赛这种准备方式的不同。但是我记得刘主席说最深刻的时候，就是当你没有放下拍那一刻，你并不一定知道最后的赢家是谁。其实我觉得这句话当时在自己算是也不算低谷吧，但你没有成为最优秀的那一个人之前，我觉得还是给予很多这种期待或者是鼓励吧。当然刘主席也在我记得应该是2015年吧，还是哪一次比赛之后训话的时候说过，你除了世界第一，你什么都不是。我当时就觉得天哪，国乒好可怕。因为其实在国家乒乓球队这个队里，可能大家有的时候看重的并不是世界排名，有的时候往往可能是在更多的是大赛的这种衡量你这种能力。因为世界排名有的时候可能根据你综合，可能5个比赛、8个比赛的综合表现是世界排名，但是大赛呢，可能有的时候是更能体现一个人的这种抗压能力也好，或者是大赛的这种发挥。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非运动员是很难去理解运动员所承受的那种压力的，而且特别是在国乒的这种集体当中。我记得马龙之前讲过一句话说，你觉得自己就是每天都在高考。对，我觉得就是每次比赛面对就像高考，因为就大家这么多人对你的期待，或者是对国乒的这种期待吧，尤其现在这个自媒体或者网络时代的发达，就有更多人喜欢上乒乓球或者关注乒乓球的时候，就给予你很多这种期待的时候，往往期待越多，有的时候你也不希望做不好的时候，这种压力和责任有的时候就会更多。其实我们现在身后有很多观众可能也是在这个沿路，因为可能有比赛或者是什么样的东西在进行，但是我们听到这个欢呼和喝彩，就很像在我们今天的直播间，还有观众在楼下，或者说会像回到赛场那种感觉。因为我们有在现场看龙队的比赛，就是所有的这个氛围，包括虽然现在是在巴黎比赛，但是整个赛场全都是我们的这个粉丝，一直在给你们加油，这非常有主场的感觉。能不能说说这一次踏进赛场的这种感觉？确实这次这个赛场感觉跟以往还是有很多的不同吧。因为如果从里约算的话，因为12年的记忆说实话有点没那么深了，但其实整个球馆的大小其实差不多，知道差不多，每次都是类似这种展览馆。从16年，因为当时在里约，其实里约这种巴西南美这种观众，可能对于乒乓球这种感受来说并不是那么深。虽然有很多现场观众，但是对于乒乓球这种感受加油可能这种感觉并不深。所以这种氛围虽然也有，但是没有这次感受这么强烈。对，然后在东京当时因为特殊原因，然后没有观众，再到这次这种法国，然后又在巴黎，欧洲人其实玩这种氛围、玩气氛，其实是非常有意思，或者是氛围弄得特别好，而且非常浪漫的一种气氛吧。而且在法国他们有特殊的就是跺脚，而且欧洲人也这种氛围一起来的时候，他们还会唱歌，就是这种氛围特别像足球的那种感觉。
所以尽管我知道我的比赛可能团体赛是在最后几天才有，但从一开始混双开始我就会去球场看看这次比赛这种氛围。有看到你在现场，对，会是什么样？其实也做一些这样的预案嘛，或者是准备吧。包括你也会感觉到，这种法国队一入场的时候，整个那种现场氛围确实会让你心里一紧张。这种跟你有没有球迷，或者是球迷多少，还是有很大的这种关系。当然，确实，后来的时候也有很多这种中国球迷加入到这个加油和呐喊当中，也给予了我们很多这种支持吧。好，接下来呢，我们看看下一个瞬间会是什么？可能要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大满贯，对吗？对，没有人有2次大满贯的。19年 ITTF 专访时，龙队希望马龙一直强大，然后打到东京奥运会，去创造你自己的历史。打到东京，我还以为你要说巴黎的，差一点。15年亚欧男子乒乓球对抗赛采访时，龙队如果我10年以后我还在继续支撑着中国乒坛，那我相信中国队可能后面的小孩的水平应该不是很好。看完之后什么样的感受？每次看完之后一笑，觉得这个互联网真是有记忆的，真能找啊！可能今天咱们这个视频也会成为一个记忆。是，那当时其实根据这个我们的媒体手册的介绍，其实呢，龙队是我们的乒乓球史上最伟大的球员，而且呢，其实在整个乒乓球的事业上是超长待机的。你是怎么样去想的？尤其是过往的这一段的经历也好，荣誉也好，甚至是现在。其实，作为我来说，真没有想过那么远。我当时其实在16年之前嘛，当时最多想到的就是17年，因为乒乓或者是运动员嘛，一般以奥运会4年为一个周期，最多是可能以全运会，一般奥运会1年以后第2年是全运会，可能打完全运会，所以当时想着差不多2017年打完以后29岁，我觉得也从之前看我们的前辈们，其实也都是差不多到这个时候，无论是这种身体上这种能力，还是这种身心上或者技术上这种更迭吧，也就差不多了。所以当时第一反应，小的时候就差不多打到2017年就差不多。但当时16年拿完冠军，然后17年的时候觉得状态保持还行，但其实你要说必须要往东京打的时候，其实也没有想那么远，打1年是1年，就一直这么打，没想到就打到东京了。东京那更没想到往巴黎走了，太远了，因为知道当时已经32岁，然后你再往后走，你感觉更不可能，因为就是没办法这么高的这个强度的训练，这么高强度，然后在这个年龄上还能保持这样，可能自己首先不用对里否定自己，自己就先否定自己了，所以就没那么想。如果当时你要是在那个时候想，你4年以后还要再打一届奥运会的时候，自己第一反应肯定是不可能了。所以我觉得这一路就是没有想那么远，还是踏踏实实做好眼前的事儿。我觉得可能一切结果或者是未来的路就是顺其自然吧。就是踏实做好手里的这个事情。那从这个东京到巴黎中间的这个3年，你否定自己和肯定自己中间的那个过程是在哪个时间节点？你是怎么考虑的？我们每周都会去这个否定一下、肯定一下，因为从东京到巴黎这个只有3年，虽然看上去说才3年，好像还有机会，但其实这个当中比赛的次数还是很多的。当你每次说完比赛的时候，你想，哎呀，这巴黎自己还有没有这个？首先，对于自己这种信心，你还有没有信心去走下去？因为当你拿到很多冠军的时候，或者大家对你很多期待的时候，你会有这份责任和压力，自己还能不能在巴黎能够有这样的表现，包括还有没有这样的能力，你会去给自己一个大大的问号。因为不像之前的周期，自己还是保持着很高的胜率，所以说当时会有这样很多的徘徊。所以每周一个比赛，或者是半个月一个比赛打完一次，自己还有没有这样的能力啊？所以一直在这种起起伏伏、自我肯定、否定、肯定、否定当中嘛。而且乒乓球它的这个项目规则的迭代，我觉得应该是算
最快的项目之一吧，就体育项目之一。所以你其实是需要在这些年的过程当中，不断的重新去学习规则，甚至或者改变、调整自己的这个打法，就一直是在更迭当中。对，其实规则是一方面，其实技术这种迭代也非常重要吧。你看现在这种，技术能力可能跟4年前甚至8年前可能就是有很大的这种区别，可能当中也有球的改变，但我感觉更多的就是大家对于一项技术的这个研究也好，或者是他的人的能力更强，就好比如90年代或那篮球一样，到现在这种篮球，可能那时候一场比赛投不了10个3分，现在可能一场投40、50个3分，双方就他是还是人的能力更多了以后，你就感觉他的技术能力感觉的就越来越好。但是我是觉得这种就是所谓的不管是这个规则打法的这个更迭，还是自己的一个进步，我感觉已经根植于你的这个思维习惯当中了。就这些年你是很习惯就这么样去调整自己，然后这么样去进步。对，我觉得首先自己还是非常热爱这个项目。当然，你在热爱的同时，你还有追求的时候，你希望自己进步的时候，你就会不断学习。你知道只是抱着自己4年前甚至8年前这一套东西，你走不到很远。你可能当下还行，但是你往后走，你知道会很困难。所以你也会试着去学习年轻运动员的一些技战术打法，尽管你知道没办法有大的改变，但是其实你有一点改变的话，也会对你会有一些帮助吧。所以这也是不光是我，可能中国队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因为大家有的时候会一起去沟通也好，一起业务学习也好，所以说这也是包括有很多这种最优秀的教练员和乒乓球运动员在一起去研究一项东西的时候，我觉得一定比外国可能只是几个人这样的力量要大很多。就是一个大的集体的这个努力啊。龙队，你在赛场的时候有看到那个观众来的很大的横幅吗？马龙不止巴黎。生活上肯定不止巴黎，要不然咱剑指洛杉矶。可以，洛杉矶可以去，但肯定不会以运动员身份去了。那我觉得对于我们的龙队来说，所有的观众，包括我们，其实抖音的搜索的最高的词条就是剑指洛杉矶，40岁正是要闯的年纪。这个真的不是我在瞎说的，大家可以搜一下，是有这个词条的。所以对于很多的观众来说，粉丝他们就是下次洛杉矶的时候可以去做饭去。所以这是大家的一个期待，无论说是怎么样吧，他们都是希望能够在洛杉矶。他们只是希望我那个不止巴黎去洛杉矶，但也没说去洛杉矶做什么。对，你看龙队提要求了，希望大家的这个要求具体一点，好吧？下个词条换了啊，好，我们期待一下。那接下来我们看看下一个瞬间会是什么呢？你们相信吗？当你身处深渊、退无可退的时候，眼前就只剩向上的一条路，唯一能战胜你的就是你自己。这怎么跟误杀里那个什么深渊凝视你那个对于深渊？但是这个其实会激励非常非常多的人，因为你的运动经历、你的体育故事，然后再加上你说过的这些话，我觉得会成为很多人就是照亮他们黑暗当中的那个光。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确实生活当中或者是事业上，你会遇到很多瓶颈期，但作为我来说，确实也有很多时候遇到这样瓶颈期，会有消极这种想法，我觉得这是很正常的一件事。但是作为我当时，你只有2条路选择，一种是通过不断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强，另外一种是退役。你只有这2条路，你没有，你其实你知道你在竞技体育里不进则退，你没有办法去只待在那个地方，你待在那个地方其实就是跟退役差不多，所以你只能去重新再静下心来，然后重新去总结，重新去不断的寻找这种让自己变强的方法，然后不断的努力，才有可能打败昨天的自己吧。我觉得其实就是龙队真的是很深刻的影响了很多的人。然后我们这里呢还有一位刚才导演发给我的有一位非常特殊的你的球迷朋友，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他有什么想对你说的话，因为是发在我的手机里的，所以只能到我手机看。取得奥运，恭喜你取得奥运
第6块金牌。恭贺你，4次奥运会取得6块奥运金牌。之前跟奶奶聊天，然后奶奶对马龙获得了几次冠军，在哪次不管是世界杯、世乒赛还是哪次比赛中夺得冠军，奶奶都能说得一清二楚。就希望马龙可以看到这条视频，要是能帮奶奶要到一个签名就好了。看到了，龙队。他因为奶奶这么多年一直都在记录你们的每一场比赛，密密麻麻的那个纸上全是你们比赛的记录，小分也好，这个比赛是谁在打也好，那能不能给奶奶签上一个签名照片？祝奶奶身体健康嘛。哇，写上了祝奶奶身体健康。奶奶刚才在视频里面展示的那个纸，就是这几十年记录的这个国乒的各种历程。龙队也给奶奶看一下，奶奶这会儿应该在看直播呢。奶奶签名要到了，祝您身体健康。那继续关注国乒的比赛。是的，龙队要不要对着这个自拍机位跟奶奶也说2句？感谢奶奶，感谢你这么多年对于国乒的这个关注和支持，我也祝您身体健康。好的，谢谢。哇，这追星的最高境界就是能够，就是这么多年奶奶一直的关注，最后也得到了龙队的回复，这双向的特别的好。同样的，谢谢所有的粉丝的支持和观众的支持。那今天我们的节目当中呢，除了奶奶之外我们的各位弹幕上的观众朋友们，你们也会有福利，在左上角的福袋点击一下，参与到弹幕的互动当中来，您就可以获得龙队的亲笔签名。同样的，也是一会儿就会给大家签上。那跟大家聊了这么久，其实有没有注意到我们的这个角落里有一个一直在拿着笔写画画的人？他其实为您准备了一个真相的瞬间，同样的也是一幅给您的插画。来，有请我们的插画老师。好，也听听老师是怎么样去画的是你这个4次奥运会，然后一共得了6块金牌，我觉得很传奇的一个经历，所以用一个拼色的方法画这4次奥运会。这颜色很巴黎。那个巴黎那个刚好选的是巴黎紫嘛，今年的主色喜欢。好的，谢谢回去一定挂家里。老师直接放在家里的入门口，然后也可以给大家看看，机会展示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龙队4次征战奥运的历程，我们浓缩在了这个画上。是的，那我们接下来呢？好，直接来上。好，确实啊，好，就是这个拍得好，主持人很努力了，没有白费啊。好，我把这个拍立得一会儿我们结束之后让龙队也签上这个名字，如果大家想要的话，也可以在我们的左上角福袋当中进行拿这个我们的福利。那聊了半天呢，其实有很多的弹幕上的网友也有问题想要问。那接下来让我们有请的是我们的伊利热评官，给我们送上网友们最为关心的问题会是什么呢？这哥们儿挺热呀。这哥们儿对，很辛苦，带这个带不是挺久了。是的，辛苦了，谢谢。我们来看一下，哇哦，这个问题我觉得，龙队确实应该要回应一下了。就是龙队现在自拍，您还保持俯拍的偏好吗？什么叫俯拍？这是俯拍的，对，就是因为我主要不自拍啊，每回自拍的时候都是那个国际乒联要求你自拍的时候，我看别人不都这么自拍，我也就这么自拍。就是学习了一下大家的自拍的姿势，就是大概是这样的，也是继续的保持。这个里面是有你的照片的啊，我们来看一下，原来是这样啊，这个这个是我们龙队平时的自拍照片，节目组已经打出来了。这拍不挺好吗？是觉得还他只是说这个偏好，没说这个拍的好还是不好，只是敏感了啊！那我下次这样拍就好了。下次这样拍，对，就是这是叫什么？这叫仰拍还是俯拍？仰拍了，这是仰拍。好，也可以给大家看一看啊。大家也经常看到我们龙队的这个自拍很帅气，可以把帅打在我们的弹幕当中。下次我就这样拍。
下次可以就是稍微的有一点不一样的新鲜感。不过我觉得是蛮好看的，应该是自己蛮满意的一个角度吧。龙队刚才自己也认证了，挺满意的，对吧？挺满意的，这不挺好看的。好，那同样的呢，也感谢我们的伊利热评官为我们送上的精彩内容。伊利2024年奥运会中国体育代表团官方乳制品与你共享独家时刻，也希望大家可以在我们弹幕上多多的提问。那接下来呢，就到了激动人心的时刻了。同样的，我们身后的就是埃菲尔铁塔，也是我们每一次都会为我们的冠军量身定制时尚大片。那想问我们的龙队，平时除了队服也好，或者是运动服也好，你会比较喜欢穿哪一类型的衣服吗？有没有就是自己比较的好偏好？可能就是休闲吧。还是休闲。那我们接下来呢，这个地方将会成为您的时尚大片的创作场地。我们移步到台下，有一个小小的游戏环节，需要我们的龙队来进行。我一般都听摄影师的，摄影师让做什么动作就做什么动作。好，自己没动作。这个游戏环节呢，一个是要让出我们这个场地供我们清理一下，另外一下呢，我们就是要来欣赏一下这个龙队的球技。来这边请。好，我这像，龙队，这个，然后这其中的对球在这儿，有吧？对，这个挑战的方法呢，就是我觉得还是把这个标打倒吗？这个应该打不倒，应该不过打倒可能也可以啊，打不倒。那抖音的这个就是这个圈里面，球不够啊，6个，我们可以试一下，试一试。对，开始吧。对，开始了。其实真的很难，因为这个非常小。是，右下角接近了，但是每次龙队都是擦着边儿。没关系。再来100个。再来100个，来2筐。这回去有人该练了。一会儿没事儿，一会儿可以减轻吗？对，一会儿那个王主席来的话，也让他试试，看看他能不能行。都给我，这个都给你。来，再来100个，我们来。抖音下回把标做大一点。要不然用这个吧，这个标挺大了。这个可以，真的。直接回收到这个筐里了，确实。是不是跟这个板子也有关系？这个不是你们平时用的那个板子。有一点。就用这一个就行，之前那全剪了。刚才发生了什么吗？这不是龙队试的第一个球吗？第一次就直接成功了，哇，好厉害啊！谢谢大家，太厉害了，辛苦龙队。龙队刚才的视频需要花钱来买吗？想花钱来买上来吗？有可能你打的一下都过了。好，那龙队有请我们的摄影老师也已经准备就位了。接下来是我们的这个时尚大片的拍摄时间。是的，田老师，老师现在还沉浸在刚刚一球进洞的震撼当中啊，直接拿起了这个摄影机。好，还好今天天儿不错。是。好，那我们这边也有我们的摄影老师啊。好，同样的。我怎么拍？我坐着还是？拍都行。先靠这个椅子，我们怎么靠？身体这样侧了一点靠椅子，然后后面主要。那在拍摄的同时呢，我们的节目当中也是有福利的福袋放送，大家可以点击我们左上角的福袋参与到我们的弹幕互动当中，将会有机会获得我们龙队的签名照片。因为每一次我们的运动员在进行时尚大片拍摄的时候，我们的观众都希望他们把这个麦先取掉啊。我们今天也帮龙队先把麦取掉吧，好不好？就这样吧，行。龙队平时拍照喜欢什么样的 pose？ 没 pose， 这是最好的 pose。龙队都是听摄影师的。站着。
没事，不会再往后走一步了。龙队恐高吗？恐。现在表面风淡云轻，其实内心稍稍有点小紧张。可能龙队能接受的这个高度就是乒乓球台的高度，对，站在这个沿儿上确实有点高了。我们这个不低的这栋楼的现在这一层的高度。往这边看呢，往这。你要小跳一下吗？你还看了那个片段？怎么拍出龙的威严？来，谢谢我们的摄影老。